娘子，本人趁我既空人我路上，必要东出私情呀。娘子，你路途辛苦，你该好好养息几日，千万不要为我再操劳了。本人用功付出，为自己尽够了，乃是本来之事。这旅店治疗几日，我的身体已经康复了，我们明天就可以上路了。明日就能上路。是啊，考绩不远，还需去找国王进驻。为谋生，遇过金般痛。